1932年11月落成的圣索菲亚道教堂为东正教拜占庭式的建筑。那教堂外墙使用清水红砖，上冠为饱满的洋葱式穹顶。早安，我们现在带大家来哈尔滨这边金碧辉煌的哈药6版画博物馆，这边是堪称是哈尔滨的罗浮宫哦。对，哈尔滨版的罗浮宫哦，哇，里面真的是非常的豪华，非常美到爆哦！快带大家来看看，开开眼界。我们要不要把它？17世纪由意大利兴起的巴洛克式建筑，讲究的就是奢华气派、精致繁复的雕刻，以彰显皇亲国戚财富和权威。好重！哎呦我妈！哎呀哎呀！因为巧克力造型全部都是巧克力，这些都是巧克力做的哦。我们来到巧克力博物馆，下楼靠左边走，靠左边走。啊，连这个都是巧克力做的。它可以印东西上。
好吗？开心哦，第一次坐卧铺哦17个小时，17个小时，感觉还可以睡，开始睡。嗨，各位朋友好，我们搭上了前往漠河的绿皮火车。那我们今天买到的是硬卧，很没有不幸运的，只抢到了硬卧，软卧没有。那我睡的是上铺，妹妹睡的是中铺。中铺感觉如何啊？中铺也还好啊。然后我还怕我旁边是个男士呢。妈妈睡下铺。火车现在开动了。那漠河硬卧的话呢，它的其实上铺的对面就有一个那个行李置物架，就是如果睡上铺的话，可以把行李放在置物架，然后下面的那个下面的那个。床下可以放。係啊，我驚有啲男。好了，虽然说整体是蛮拥挤的，而且其实不管是上中下铺，大家都不太能够就是坐直身体。不过我觉得环境已经 OK 了啦。对于那种还可以习惯比较克难一点环境的话，都是 OK 的。那如果喜欢睡那种比较大的床的话，当然就会觉得说，哦，这边实在是挺挤的。那我们就。沿途有大概17个小时多的火车时间，再带大家来体验看看。我前天在学校。那绿皮火车呢，是以前的古时候有卧铺的火车，现在在台湾已经都看不到了。这次来大陆体验一下有卧铺的火车。那随着火车的摇曳呢，感觉上还蛮催眠的，晚上应该会挺好睡。不过因为绿皮火车它没有禁烟，所以其实就是大概车厢跟车厢的那个节之间都可能会有人抽烟，这一点台湾人是比较没办法接受的。不过基本上还行啊，就17个小时在这边一直睡。趁这4天的行程都严重缺乏睡眠，那就这一次在火车上一次给他睡个够。好，嘿嘿，先睡一步喽，拜拜。这哪儿在这？好结冰啊！17个小时多的火车，我们现在来到大陆的最北漠河站。那，从车站下来呢，你就会看到蓝色的大巴，那一个人是21块。我们直接坐大巴前往北极村，大概是1个半小时的车程。哦，我们来到最北的地方了，这已经是西伯利亚等级的北了，有够冷的。漠河站真漂亮。好嘞，我们来搭大巴。
好了，我们现在顺利的坐上通往北极村的大巴。那它的那个大巴很明显，就是你一从出站出来以后，往左侧看，你就会看到一台蓝色的大巴。那这也就是往北极村的大巴。所以各位朋友要来漠河的北极村，其实不用担心，就是除非你是真的是很想所有景点都跑，不然就是坐大巴去北极村的话，其实也就够了，就一个人才21块，很便宜。因为你如果包车的话，还蛮贵的，就其实感觉上好像也不太需要。因为其实北极村的最北邮局啊，然后巡路员啊，其实从北极村走路都可以走得到。那大概车程就1个小时，那我们就继续驱车前往北极村。好了，我们到最北客运站，这个就是漠河市区往返北极村的接驳站。然后它的旁边就是最北邮局，各位朋友可以在这边买张明信片寄回自己的家。中国邮政，全大陆最有权威的邮局。冰棒哦，各位朋友，这是冰棒哦，这个可不是什么东东哦。雪糕吗？可以去吃那个看看吗？吃一吃这个，可以啊。这个可以啊。出去玩回来再买。这才叫，哎呀，你们这是行吗？老妹想吃一个，你现在吃吗？那你自己买。这先买一只，其他回来再买。5块钱一个。5块钱，好。Hello， 各位好，我们终于走到我们的在北极村的饭店，这家叫青来酒店。我们在这边直接住2晚。那这间的饭店还不错，全新的，2024年完工的。哦耶！房间蛮大的，还有一个大的落地窗。
在看到的黑龙江的对岸就是俄罗斯的领土了，在黑龙江这边有一个地方可以搭缆车就到俄罗斯，蛮酷的。坐缆车出国，看到没？前方国界，禁止越界。那红旗那边。各位朋友，经过刚刚的长途跋涉，走在那个雪里面，那我们现在带大家来北极村这边有一间赤翼酒店，里面有温泉可以泡。那各位可以跟我们一起进来泡泡温泉，在北极村也有可以泡温泉哦。走。非常高级的室内泡澡池，它还有搓澡的地方，正好我们今天3个人包场。哇，这也太刺激了吧！哇，我都瘦了。哎呦，老妈还行吗？雪地里泡温泉哦，太开心了！北极村也可以雪地里泡温泉，真爽！哦，泡着温泉，看着星空。北极村的大街上晚上也有蹦迪哦，现在大家都很嗨。那我们现在在夜游中。长一排哦，冰雪公主真漂亮的睫毛，好美哦。好。都结冰了，结冰了。看妈妈的毛，白色的毛。青来酒店，它早上都有免费提供热水跟这个壶，我们可以来玩泼水成冰，这是来北极村必玩的，而且是地点最好的地方。地点最好，刚好直接就有日出，正对面，那个做剪影超漂亮的。来，我下来抽给各位朋友看哦。好了，各位朋友，这一次的漠河第一天行程就在这边画下句点喽。等我下一集带大家去卫巡路。好了，在这边跟各位说声再见喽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再麻烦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